未来哈，阿哥爱拜托哈，啊，咱的少年副议长哈，加加看行，好，加加看行哈。大选隔天，卢秀燕到严家感谢，公开支持严立敏当副议长，还说了这番话。放心，我袂害即阵着，袂害骂着，因为我拢会配合。一句我都会配合，一旁的严清标还加码。啊，听这个卢秀燕啊，是义无反顾哦，自开始就安尼啊。卢秀燕这言论一出，迅速在网络上发酵，网友痛批他大喇喇跟派系交换利益资源，到底谁是市长？还有投票给卢秀燕的选民，难过的说你伤了很多支持你的人，觉得没被尊重。也有人酸，这是台中市民自己选的，市长就变得空壳，这样感觉有点可怕。这样子，我们这些选票不是都浪费了？那谁要来帮我们监督市政呢？市民听到大多很反感，连民意代表也觉得不可思议。他现在已经展现这种好像家天下台中市拢是伊的的这样子的想法的话，还没上任就已经打了整个议会一巴掌，他其实已经被地方的势力所绑架了。议会的正副议长要等12月25号就职当天才会由所有议员投票选出。卢秀燕还没上任，已经先称呼严立敏是副议长，引来抨击。再加上一句"我都会配合"，被认为是和派系利益交换，伤透选民的心。因为我都会配合。三新闻张展之、方品文台中采访报道。